最近火得很呢，好多博主呢都推荐过零糖零脂零卡郭富胖的肥宅快乐水，也不知道是真的假的。那刚好呢，最近发布了几款新品，不想当韭菜踩坑我们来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款网红饮料是不是智商税，有没有那么神。趁他们这会儿不在乎，先偷喝一下。这个乳酸菌气泡水的口味啊，酸甜适中，口味比较清淡，入口清凉感十足，如果是吃火锅的时候喝一定很爽。这个干姜气泡水呢，姜味不重，应该还是要看个人喜好。如果你是从来不吃姜的恐姜型人，请谨慎选择。这个零蔗糖低脂肪的乳茶味道呢还不错，口感层次分明，奶味很足，喝起来不会很腻。它们的甜味来源呢，主要是赤藓糖醇和结晶果糖，是不会被人体吸收并产生热量的代糖。这种代糖呢，不会引起血糖变化和蛀牙，比起普通饮料的高糖高热量还是蛮健康的。正是因为用量健康，所以成本呢也比我们平时喝的阿斯巴甜、安赛蜜等人工甜味剂高出数十倍。其实就口味来说呢，这三款都还不错，我个人呢是更喜欢这个乳茶一点。但是我的口味不能代表大众，我们每一款饮料给实验室里的小伙伴喝喝看，看看他们的评价如何。哎呦我去，这么喝饮料差点掉了。感觉好呗。但还挺好喝的，但是乳酸菌没有那么酸，但是有那个味儿，七八分吧，八。这个还挺好喝的，就是有一种淡淡的乳酸菌的味道，清爽的，觉得挺好的，我打八分吧。这个也清爽，我觉得很清爽，这个打分的话九分吧。啊，这个生姜啊。对，哎，姜味儿的。我第一次喝这种生姜味的饮料，味道有点奇怪。啊，这个分我也不知道怎么打，这个。及格吧，七分。六分，及格六分。这个姜味还是能够比较明显的感觉到的，就有一点点冲，不过还好吧，就是也不是很强烈。打分的话，我可能会给七分。这杯可以，这杯整体来说姜味都蛮冲，味道还行，像饮料一样。整体来说，姜味吧，接受度还是比较低，偶尔买起来换个口味还是。七分吧，七分。对。咖啡乳茶嘛，对，这就是新口味之一。咖啡味的我还是可以接受的，我觉得这个也挺好喝，八分。好，这种是有种咖啡味的吧，觉得味道还可以吧。不过我对奶茶之类的东西可能不是特别热衷，打分的话我就给它打个七分吧。七分。这个整体还算行，咖啡味比较明显，奶味也比较明显，整体来说就这杯还行，八分吧。对。OK， 那么现在试喝的环节呢已经结束了，果然是众口难调啊。元气森林的三款新品呢，在口味喜好都取得了不错的成绩，有一说一，真的好喝。那接下来呢就要测试这个饮料是不是真的不含糖，喝了不会发胖。但是我们暂时没有专业的测试仪器，目前我们条件允许的办法就是测血糖，可以直接测试喝下饮料后身体的血糖变化。但我这么帅肯定不能扎我，对不对？我得抓几个人。放个草啊。 OK， 那么我们十分的感动啊，因为我们的小伙伴们非常踊跃的报名参加这个血糖测试。那么我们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测试血糖。小猪来吧，班长你离我最近。 OK， 猪猪的血糖是 6.7， 我们现在都是一个空腹的一个状态。 OK， 有了。阿南的是 5.9， 空腹 5.9， 那就轮到我了呗。好的。 OK，那我的一个空腹状态是 6.5。 OK， 睡醒了，起来喝饮料。 OK， 那么我们现在已经测试完空腹的一个血糖了，然后现在呢我们分为两组，我跟猪猪然后是喝乳茶系列的，然后呢阿南跟洋洋是喝气泡水系列的。 OK， 那我们现在开始试喝，然后我们差不多半个小时之后看一下我们的血糖变化。就这样的，我觉得这个味道蛮好的。OK， 我们喝完了，我们半个小时之后见哈。OK， 那现在已经半个小时过去了，我们来测试一下我们喝完元气森林系列的一个饮品之后啊，是怎么样的一个血糖上的变化。OK， 那还是你要洋继续，对，把这个撤走。啊？不撤了？撤不撤？不撤了。
不测了，由得你啊。那半个小时之后，喝完元气森林的这样的一个产品之后，血糖为6.4啊。那跟之前的相比呢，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。我们继续。OK。那猪猪的一个血糖值为5.9，安南的血糖是6.1，我血糖还降，我的血糖是4.8。OK， 那么经过刚才的这么一个测试啊，我们现在的血糖呢比我们之前测的时候稍微低了那么一点点，可能是因为，快到午饭时间了，然后呢血糖是属于稍低的。那么我们现在呢测试一下市面上的其他饮料，然后看一看我们的血糖会有什么样的变化。OK， 干杯，干杯，我的。OK， 那么我们现在已经喝完了，然后现在时间是12:25，半个小时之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血糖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。OK， 那半个小时已经过去了，在我们喝完市面上的其他饮料之后，我们的血糖又发生了哪些的变化呢？我们现在继续来检测一下。嗯，还是你从你开始，看到这个没有？自己来还是怎么？不用，我自己来。这个，现在半个小时之后呢，洋洋的血糖是11.3啊，变化还是非常之明显的。那么我们继续下一个，小猪的这个血糖呢是6.9啊，6.9。然后安南半个小时之后的血糖值为9.3，也是非常高的。那我的血糖是9.2，哇，好疼。哇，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，差距竟然这么大。那经过这一系列的对比呢，相信大家已经知道结果了。对于一些正在减肥或者正在控制体重，想喝怕胖却又想解馋的朋友们，元气森林系列饮料是理想的健康的代糖方案。 OK， 那本期视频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，这里是韭菜实验室，不想当韭菜踩坑我们来，别忘了点赞收藏关注我们，每周一周五更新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啊，没事没事。哦，走了走了走了，哎呀，啊啊啊啊啊啊！啊啊啊啊啊